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9527。那今天要来开，看不出来哦，一个从国外寄来的包裹，这是我在一个那个 DDT 网站上买的，然后这个是情人节的时候 ，Cars 有推出一个公仔，我就买了一只。哇哇哇哇哇！漂亮漂亮！噔噔，看一下，马上，Cast Holiday， 然后就是情人节的版本吧。因为它是七夕的那天在贩卖的，然后它的这个外壳很漂亮，外壳就是 Cars 的叉叉手啊那些，然后是浮雕的感觉，哦，可以开开，然后这个前面有一个透明的 Cars 的样子。哦，这盒子很珍贵，我觉得。上半部打开，下半部打开。好，它这个就是这个样子。那我看它这一套有两只，一个粉红色的，然后一个是黑色的，然后我选择比较特别的粉红色。它有个兔耳朵，然后手上有叉叉，脚上也有叉叉。这个我是原价买的，所以我没有买到草价，但是也是 Made in China。那这个就没什么好展示的，因为它就是一只白色公仔。然后是在七夕情人节当天，然后在网络上贩卖的。然后一开始，我是一开始马上就抢了，然后再隔大概一下下，大概半个小时以后再看，哎，大部分都卖完了，然后还剩下一些什么衣服啊，或者是小摆件还有，公仔的话就没有了。这个怎么拍的好看，我还真的不会。盒子我倒说一下，盒子真的做得不错。Indonesia， 印度尼西亚，盒子是很有质感的，但是不能摔，这盒子一摔一定是破底，一定是裂开。然后原厂的雷射标签。OK， 好，那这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这是之前七夕情人节的时候买的，然后 Cars 的 Holiday 系列，然后粉红色，还有另外一只是全黑的，但是粉红色的话，基本上它有粉红，然后深粉红。然后还有白色这三个元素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一支，因为情人节嘛，买个粉红色的比较吉利。OK， 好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边结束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